美女，给哥喝一个。行呀，我要敬了，你可得喝啊。喝，必须喝。喏，敬你了。妈的，一个没人顶的坐台小姐，敢诅咒我？信不信老子现在把你拉厕所？让本小姐来教你，这瓶子得这么用。我你妈，还他妈挺刚烈呀！老子就喜欢你，把他给我摁起来！慢点，给脸不要脸吗？让老子今天给你来个杠上开花！不太好吧？我又是你，敢他妈多管老子的闲事，信不信把你看不出来我是重站起来跟我说话，站起来！找死了！想让我站起来，也许不行。你妈！你敢打我？大哥可是江城龙头，陆家太子爷。你说的是那个陆家不成器的儿子陆小峰？我你妈！你敢直呼我大哥的名号？我大哥的背后可是有帝都叶家的高山，你今天这样说，绝对活不到明天。别说是陆孝峰，就算他爹陆天霸来，也得给我跪下。哎我你妈！你敢侮辱我陆爷！兄弟们，给我抄家伙！我尼玛！我生平最讨厌别人引导我去，今天非你当着让你谁他妈敢动老子的人？陆少，救我！知道在江城得罪我陆孝峰是什么心情？不认识他。小爷我在江城认识不少人，唯独就是认识这么个小瘪子。陆天霸就是这么教你说的，把他叫过来讲。妈算是什么东西，也配直呼我父亲的名字？你信不信？老子现在就送你去下地狱！好，既然你有眼无珠。今天我就替你爹好好教训教训。这一巴掌把你陆无王仗着你们陆家那点势力，把江城搞得乌烟瘴气。这一巴掌把你陆中无记住了，我是你陆家永远的对不起。想不到这小子还挺有种的。你他妈的就完没完了？那我也试试，来，信不信我现在就一枪打死你？小点，拿枪来，不然你的枪虎对着我再试试。他妈现在就打死你！陆孝峰，我看该死的人是你。属下护卫来迟，还请主人恕罪。全主人恕罪。收起老板。是。哎，不是哥们儿，你从哪找的这么些演员啊？跟老子玩 cosplay 的！真当我陆小峰是吓的？美女，
我看你长相不错，身材也还行，给老子跳一段脱衣舞，说不定能成。跪下！主任，枪不是这么玩的。我他妈！大哥，错了！陆家在江城全是滔天，你想要什么我都能给你。求你放我一马，少一命啊！再有下次，陆家当时间主。哎，好。还愣着干嘛？我主人大发慈悲，还不快给我滚！滚！马上滚！等等。滚！主人，那个人应该……喂，谢谢。进来！肃清现场！姐，那个叫秦牧的人我找到了，你确定要跟他退婚？姐，你确定要跟他退婚？当然，我叶家这次能和帝君搭上关系，有望成为龙国第一人。至于像秦牧那样的无名之辈，妄图通过攀上我们叶家实现阶层跨越，简直就是痴人说梦。该怎么做，你应该明白。明白。姐姐，这次你可看错了。古人云：胸有惊雷而面如平湖者，百上者。像秦牧这种人，又岂会是无名之辈？既然你执意要跟他退婚，转去攀附帝君，那可就不能怪我后来者居上了。帝君，按照您的旨意，我已经安排好了。明日，帝都叶家二小姐将会空降江城，召开诸子晚宴，公开向您的妻子江初雪出资500亿。届时，江氏集团将会一跃江城之巅，跻身全国百强企业。做得不错。帝君，属下一直不明白，这些年您一直隐瞒昆仑帝君的身份，暗中扶持，才让江家造就了今日的成就。现如今又通过叶家给江家出资500亿，您这样做真的值得吗？您不懂，我若因帝君的身份和楚绝相处，只怕会不大远。况且，要不是当年江爷爷出手相助，我早就死在雷霆战场。比起江家的恩情，我为他们做的不过是沧海一粟罢了。而这些年，您为了江小姐受尽了屈辱，连江家的下人都敢打压您，属下实在是看不下去。唉，夫妻之间何必斤斤计较呢？只要楚雪能幸福就好了。哎，对了，给楚雪的礼物准备好了吗？帝君，这枚钻戒由格陵兰钻镶嵌而成，全世界仅有2颗，另一颗被其他国家视作国宝，珍藏于博物馆之中。而您送给江小姐的这颗是其中最大的一颗。喂，妈。秦牧，你给我滚回来！你知不知道你在外面干了什么好事儿？好的，妈，我马上回来。主人，哎，无妨，送我回去吧。今天是我和楚雪的结婚纪念日，是时候把一切都告诉她了。那这是怎么了？怎么突然要收拾东西啊？你还有脸回来？打了什么人？看，那可是陆家的太子爷，江城的地下龙头。我们现在不收拾东西，赶紧跑路，等着他们杀上门来呀！哎呀，妈，一条野狗而已，就打着呗。秦牧，真不知道你哪来的勇气，敢得罪陆家少爷？难道你非要看我姐家破人亡不成吗？人既然是我打的，出了什么后果，自然是我一人承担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在这上面签个字儿，你就可以滚了。离婚？怎么？刚才可是你说的，后果你一人承担。血还是热的，你们真是一手好算计。哎，就是算计，那又怎么样？这老爷子当年也不知道哪根筋搭错，非要把你这个废物给捡回来。现在倒不仅在我江家蹭吃蹭喝，
还把陆少给惹。事到如今，除了你跟我姐离婚，也没什么别的办法。我跟初雪的婚姻是爷爷当年亲口立下的誓，岂是你们能阻挠？那老东西办的身子都肉头了，你还跟我谈誓约？只要他一死，你背后的倚仗全无。你跟我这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你们的意思，还是初雪的意思？当然是我姐的意思。哎，你不会真以为你一个混吃等死的蛀虫，我姐会喜欢你？那也要等到初雪亲口跟我说。别等，我姐呀，正在这楼上跟沈家少爷办事呢。估计这一时半会儿是下不来。你要是识相的话，你就把这协议签了。说什么？没错，这就是我的意思。没错，这就是我的意思。我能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我差一步就能拿到叶家500亿的注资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你却动手打了背靠叶家的陆家太子爷，你还有脸问我为什么？在你眼里，500亿注资比我们3年的感情都重要吗？感情能让我青云直上吗？感情能让我站在这个世界的顶端吗？秦牧，3年，你还不了解我？你想要的我不是都已经给你了？我们现在已经不是一个层次上的人了。我要的是众星捧月的权势，要的是独揽群山的地位，要的是问鼎龙国的成就，而这些你给得起？哎呀，姐，你就别再跟他废话。现在磨磨唧唧的，就是想要补偿嘛。这卡里有500万，足够你下半辈子衣食无忧。这样吧，我再给你加个500万，拿着这些钱谈清。你这么着急跟我离婚，是因为他？是又如何？我们还没离婚就找好了新欢，江初雪，这就是你青云直上的模式。秦牧，你知不知道，光躺着这一个篓子，就能让我这段时间付出所有的心血和努力都白费？我可以接受你什么也不做，老老实实待在家里，但我不能接受我在外面辛苦打拼的时候，一切在外面惹是生非，你拖我的后腿。一个只会吃软饭进攻一下不浪费，也配染指江城第一女人。说实话，这儿没你说话的份儿。秦牧，你有什么资格说这些话？如果今天没有他处理，我们江家会被你拖入万劫不复的境地。就是，别在这儿不识好歹。你面前的这位沈家少爷，人家可是人中龙凤，不是你这种窝囊废能比。再说了，这次我姐获得叶家的100亿注资，还有沈少帮忙。叶家，要不是我下令，你们真以为能拿到叶家100亿注资吗？你说什么？那你的意思是那100亿注资是你拿下的？没错。哎呀，没想到，原来这高高在上的帝都叶家也要听你秦牧的调遣。看来秦牧才是我们这里头真正的大人物呀！这有些人呐，就是狗改不了吃屎。虽然我们沈家跟叶家谈不上亲近，但好歹也是我花了9牛2虎之力才得到的机会。难道现在就凭你一句话就能把这些功劳都给抢走？你怎么不说江城的地下龙头陆天霸也是你的人呢？陆天霸，他连给我提鞋都不配。秦牧，你闹够了！还感觉你害了我害得不够惨吗？我江初雪的男人从来不是一个只会拖我后腿的累赘。今天这个婚离定了，签字吧，从此以后你们再无瓜葛。好，希望你永远不要后悔今天这个决定。今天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，谢谢你的祝福。
初雪，一个赘婿而已，没必要拼天分。沈少，刚才只是权宜之计，叶家那边的事情还麻烦你了。啊，好说，好说。江初雪跟我欲擒故纵，怎么有情我烂？叶家，我这就通知叶家的人取消诸子晚宴。不必了，通知叶家，明天我会亲自去。您要亲临诸子晚宴，可是您之前从来不参加这种小规格的宴会，况且您和江初雪也已经离婚了。正因如此，我才更要去。让叶家通知陆天霸，明天我要在晚宴上见你。是。在我陆家的地盘还能让人把你给打，你真是把我陆家的脸都丢尽了。不是，爸，谁知道那臭小子骨头那么硬啊？他不光敢打我，他还说什么？还说让您亲自跪下给他谢罪，要不然就让我们陆家在江城除名。什么？好大的胆子呀！他真当我陆天霸老了提不动刀了吗？人在哪儿？爸，我查过了，他是江家的赘婿。是反了，一个赘婿也敢提到我陆家的脖子上了。陆管家，在即刻召集龙虎堂的3000兄弟，随我杀入江家！我倒要看看在这江城，谁敢动我陆天霸的儿子！可是老爷，叶家那边刚传来消息，说明晚的祝字宴上，帝君大人也会在场，而且指明要见您。什么？面见帝君？这可是天大的恩泽呀！既然如此，那就等着祝字宴结束了，杀着赘婿入池。主人，他们听说帝君亲临，这宴会规格明显提升了不少。不过是一帮极富保洋、趋炎附势的小人吧。你看那位公子，气宇轩昂，卓尔不凡，肯定是一位世家大少呀。看我的，这位公子，秦牧，你在这干什么？没想到这么快就见面了。好你个废物，怪不得跟我女儿离婚离得那么痛快，原来早都在外边有别的野女人了。秦牧在我江家蹭吃蹭喝3年，竟然拿着我姐的钱在外头养小三儿，你良心被狗吃了！这3年我没有做过任何对不起初雪的事情，对于江家更是问心无愧，仁至义尽。没有你，哪来江家的骄傲？站住！我说昨天怎么给你500万你都不要，看来这2年在我姐身上搜刮了不少钱，把你拿我姐的钱还回来。还钱？我没拿过你姐的钱。别在这放屁！就你一个身无分文的无业游民，能养得起这种女人？快点拿过来！放肆！跟我主人动手！我警告你，你要是再敢对我主人无礼，休怪我对你无情！姐夫，你才刚和我姐离婚，就想非礼我吗？来人啊！大家快来看呀！这个有没有天理了？这个畜生刚跟我大女儿离婚，现在又想对我小女儿下手，快来人呀！怎么回事？你们来的正好，这2个人狼狈为奸，想对我女儿进行凌辱，快把他们抓起来！大人，把这2个人给我拖下去，别碍了主人的眼。怎么回事？啊！慢着！我女儿可是今晚祝字晚宴的主角。走！是。放开我！需不需要我？不必了，他们毕竟是初雪的亲人，别连江雪在内。是，主人慢走。来，初雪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可是立丰集团的杨家家主，整个西南3省的水运都由他老人家说了算。杨家主，这位是四海商会的孙家家主，掌控着西南的经济大权，这可是实打实的。孙家主，不敢。
而这位就更有大来头了，乃顶天集团的赵家家主，据说和帝都赵家也有关系。向赵家主问好。不必客气，看你年纪轻轻就能拿下叶家100亿注资，日后的成就定在我几个老头子之上呢。不敢不敢，多亏了沈少牵桥搭线，以后还请各位家主多多关照。小沈啊，你可是找了一个好媳妇，以后结婚喝喜酒可别忘了敲上我们啊！一定一定。各位家主，我先失陪一下。秦牧，你来这干什么？我来这里不关你的事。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关系了，我劝你不要有什么非分之想，也不要再来纠缠。纠缠？你未免也太高看自己了。你可要为妈做主呀！妈，这是怎么了？都是这个废物干的好事，他拿着你的钱在外面包养别的女人，被我发现后，他派人把我和你妹妹打了一顿。这不可能！姐，你就是个猪狗不如的畜生！刚刚在外面，他竟然还想非礼我。要不是妈抵死相护，我不敢保命。秦牧，这是真的吗？我要说不是，你会想什么？我真没想到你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，这又有不你的份，所以你就千方百计的迫害我的家人。当初我真是看走了眼。江初雪，没想到我在你心里面如此不堪。你也不问问他们刚刚都干了什么？那你不能动手打人啊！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现在立刻跟他们道歉。该道歉的应该是他们。你，猪狗不如的畜生！初雪对你掏心掏肺，而你却拿着他的钱在外面养小三，这是不忠。而陈阿姨身为你的长辈，却对他大法出手，这是不孝。像你这种畜生，还有谁站着？赶紧给我滚出去！他们江家废墟，放吃懒做，品行卑劣，今日一见，然是不堪入目呀！此人心术不正，罔顾人伦，要放到我孙家，早该乱棍打死了。好一个王朝！那我倒要问问，刚刚在外面，我有动你一丝一毫吗？就算没动手，今天晚上的注资晚宴乃是帝都叶家所办，而你却在这里大放厥词，难道你想初雪心血，跟我毁于一旦吗？没错，叶家可是帝都世家豪门。哼，你现在变成一条狗去请罪，也许啊，人家会饶了你条狗命。真是可笑至极呀！你要不去问问叶家，倘若今天我不来，这晚宴还有存在的必要。大家听听，好啊！既然你说叶家是受人之命，那你倒是叫叶家出来看看。秦牧，你闹够了没？这如果是在别的场合，或许还能保住，但是你给我看清楚，现在是我们江家的注资晚宴，你难道你真觉得你比帝都叶家的100亿注资还重要吗？我命令取消江家的房子。秦牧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叶家乃帝都百家之首，在龙国更是只手遮天，岂会听你的调遣？你先是得罪了陆家大少，闹得满城风雨，又迫害我的家人，受你打，现在你又妄想得罪叶家，牵连于我。秦牧，我到底是怎么对不起你？你要如此和我过不去？我说了，今天要是没有我，你们江家大胆失责，出言之罪，辱没世家，还不跪下受死！辱没世家，一个江城区之杨家，放眼整个龙国连号都派不上，也叫世家。还有我江城孙家的，还有我省城赵家。杨家、孙家、赵家，别说你们三家土鸡瓦狗，就是你们全加在一起，嘿，你口气不小，他们都不动，加上我啊，
陆家太子爷陆萧峰，没想到连他都来了，看来今天有好戏看喽。陆少，您来的正好，这里有人大闹晚宴，公然挑衅世俗贵胄，还请您陆萧峰，这么快就把昨天晚上的教训忘了吗？哦，是你呀！小子，我本来还想去见见你，没想到冤家路窄在这儿，现在给我跪下磕三，我还能考虑。龙岂会像猪？他妈找死！秦牧，你怎么如此冥顽不明？动手打人本身就是有错在先，陆家可是西南3省的地下领土，一句话就能搅动你的生死。你如果现在向他道歉的话，说不定还能留你一条。我还用不着他的。秦牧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秦牧，你他妈的找死，别连累我们！你现在在这里口无遮拦，大放厥词，要是有帝君大人，到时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。帝君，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这位帝君大人是不是要点名见你的父亲？没错，承蒙帝君大人关照，点名要见的就是我爹。只要过了今晚，我们陆家将一步登天，成为省的第一门阀，恐怕你们陆家都活不过今晚。放眼整个西南3省，可得罪陆家，你是第一个。区陆家，我草芥。秦牧，你们别再逞强了，后面事情我来处理。如果现在走，还能留你一条活命。在这儿还没人要。秦牧，难不成你要把这江城的天给捅爆？捅破又如何？好，那我今天让你看看，在江城谁说的算。来人，对，弄死他！是。都给我住手！你们若是敢伤我主人分毫，我定屠你陆家满门！属下护卫来迟，还请主人恕罪。请主人恕罪。不晚，来的刚刚。叶家的人到了。叶家已经在来的路上。哎，我说，怎么哪儿都有你这么个臭娘们啊？这里是叶家的祝子晚宴，你是你个戏子吗？赶紧滚啊！这不是你该操心的事情，你还是操心一下你们陆家吧。如果你还有自知之明的话，现在立刻跪下给我主人谢罪，或许能让你们陆家其他人免于株连。哼，我给他谢罪，去找人算清。我陆家屹立江城100年不倒，坐拥资产上亿，家父陆天霸更是受帝都叶家赏识，即将上任西南3省画使，就连省里总督来了，都要礼让我们陆家3分。你拿什么让我下跪？秦墨，我看你就是想上位想疯，居然还想让陆少给你下跪。我看应该下跪的是你们。不过美女，我看你长相挺惊艳的，跟着这个废物送死干嘛？不如过来跟着我，保准让你夜夜生根。放肆！你算什么东西？也配跟我主人相提并论？臭婊子，你又敢打我！你诚心跟我陆家作对是不是？今天打的就是你们陆家，让叶家带着陆天霸过来见我，晚1分钟就准备替他儿子收拾了。二小姐，不好了！刚刚叶辉那边传来消息，帝君让你带着陆天霸去见他。什么？帝君已经到了？对，听帝君的语气，似乎很生气，已经派人封锁了宴会现场。奇怪，帝君贵为昆仑之尊，位高权重，也会发如此大的火。
我听说秦家那个废物也在今晚的宴会上，该不会是他得罪了帝君吧？不好，肯定是秦牧在宴会上出事了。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二小姐，你为何如此担心那个弃子？难道……对不起，二小姐，是我多嘴了。你不懂，秦牧他虽然现在没落了，可他曾经好歹也是震烁帝都的人物。如果不是当年那场意外，现在站在龙国顶端的人，也许是他呢。龙国顶端？不错，秦牧从小天资卓越，文武双全，曾被誉为龙国第一天骄，就连龙主也有意栽培。只可惜树大招风，在一次对外反击中被敌军重兵埋伏，身负重伤后从此销声匿迹。那他现在岂不是废了？那可不一定。正所谓金鳞岂非池中物，秦牧若是经世之才，想必定能再度腾云而起，扶摇直上。传我令下去，让陆天霸在宴会门口等着，不是怠慢了帝君，他陆家我想也没有存在的必要。进来！10分钟了，叶家人呢？该不会是路上堵车了吧？陆少，您跟这种废物计较什么呀？说不定他就是在唬你，现在可能就在想着蒙骗过关呢。秦牧，你这个废物，平时给我江家丢人现眼也就算了，今天在这么重要的场合，难道你想把这钱捅破了不成？我丢脸，你能用江家公款中饱私囊，在外面欠一屁股赌债？要不是我瞒着出血帮你擦屁股，你今天有脸站这？秦牧，你怎么能这么跟我妈说话呢？再怎么说，我妈她也是长辈，而且我妈她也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来教训，快点跟我妈道歉。她也配当长辈？初雪资金链断裂，她在外面一掷千金豪赌的时候，有想过自己是长辈吗？够了，秦牧，别这么见不得我好事。今天这场宴会，你不是不知道对我来说有多重要，可你却一而再而三的让我在大家面前出丑。如果你还有点理智，现在立刻给我出去，不然叶家我也不会再跑。我的命不需要你简直就是无可救药。初雪，看，这才是他真实的面目。他为了不惜在这宴会上撒泼打滚，像他这种下等人就不应该活在这个世界上。我若是下等，何为中等？何为上等？当然是执掌一方天地，手眼通天者为上等，貂蝉万贯，荣华富贵者为中等，庸庸碌碌，苟活于世者为下等。而你这种靠女人吃饭的废物，不你是下等，不是在排里去。好一个3、6、9等！你们不是想知道我有什么资格站在这？这就是我的资格，这就是资格。秦牧，你不要命了，快给我脱下来！秦牧，我看你是死到临头了还不自知。帝君大人呢，可是叶家都不敢怠慢分毫的存在。你这小子，我来告诉你，你身上这件龙袍乃是当今龙主御赐，它代表我龙国960万平方公里的至高权威，非战功显赫者，非名留千史者不可传。小子，你可担得起？你又怎知我担不起？笑，在场诸位，哪个不是出身名门、地位显赫？难道还比不上你这个在江家扫地出门的废物弃婿？你说的对，我秦牧虽出身贫寒，但今日此时此刻，纵观全场，皆是贫富。荒谬！荒谬之极！我堂堂西南3省，人才辈出，陆爷更是横压一世，
难道还对付不了你这个毛头小子吗？我来收拾他。来人，给我把他从台上拖下来。我看你们谁敢！不愧是敢跟整个西南3省叫嚣的人。今夜宾客云集，我本不想与你斤斤计较，可你先擅闯祝兹晚宴，扰乱秩序，又在各大豪门之前大放厥词，以下犯上。今天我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是真正的权势。我陆孝峰以陆家长子的名义在此宣布，我陆家旗下所有产业禁止为此人提供任何服务。我要让他在江城没有半点生路。我杨家代表永昌集团宣布，旗下所有的水利部门禁止与此人合作，我要让此人在有生之年无水可用。还有我孙家代表青云财团旗下所有银行冻结此人账户，让他寸步难行。我代表赵家宣布，旗下所有医疗机构禁止为他服务，要他有病难治，问医无门。也算我沈家一个，虽然我沈家比不上陆氏，也比不上3位家主，但是让他在江城走投无路，寻死无果，那还是可以。这个还得是你啊！我呢？走投无路，寻死无果，走投无路，寻死无果。好一个全城封杀啊！真是让我长见识。原来这就是所谓的上层权贵，真是让我开眼了。既然如此，那我送你一个礼，10分钟之内收购江城所有产业。你收购江城所有的产业啊，简直是笑话！你也不看看在场的诸位所有的身价加起来，就算是帝都叶家，也不可能在10分钟之内完成此任务。不错，我赵家产业虽然不及帝都叶家，但在西南3省也算是经济支柱。除非你有1000亿资产，走，你拿什么来收购？看到，这就是我陆家的人脉，这就是我陆家的权势。只要我一声令下，江城360行没有你的容身之所。来人，给我把他扔出去！各位且慢，陆少，今日是秦牧不知好歹，冒犯了你，还请你给我江家一个面子，饶他一个生路。我江家愿意拿出叶家10%的注资作为补偿。哎呀，女儿呀，那可是帝都叶家给咱们的钱呀，你怎么拿着它去救这个废物呢？妈，过了今天，我们江家便会一步登天，处在云顶之上。他毕竟是从我们江家出去，如果这件事情闹大了，我怕我们江家的名声也会有损。没想到堂堂的江氏集团总裁居然是个穷种，你让我饶了他，可以啊。从我这儿钻过去，我就饶他。陆少，那个她是我看上的女人，那个马上就成为我们沈家的人了。那个您干脆给我一个面子，别跟他计较，给我面子，给我个面子。您记不记得之前咱们兄弟俩还一块喝过酒，然后那一次喝多了，还说我把你送回去。哦，对对对对，你他妈的算是什么东西，也敢跟我称兄道弟？就算是你爸沈年文来了，也得给我低三下四的。你他妈配要我面子？我告诉你们在场的所有人，谁敢在你这个废物求情，就是跟我陆家作对！你们这些人，与其在这里蝇营狗苟，还不如担心担心你自己。不好了！不好了！王总，集团旗下产业遭到不明狙击，股价一落万丈，马上就要跌停停盘了。说什么？那我们集团现在的股价还有多少？不到1个亿。1个亿！完了完了，全完了！
我们杨家3代人辛辛苦苦打拼下来的基业，难道就要葬死在我的手里了？尊总，完了，我们的债权被紧急加息，出现了严重的浮亏，银行所有的大客户把资产都转移到其他的银行了，我们现在资不抵债了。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赵总，不好了！省里收到一份调查资料，引起正面高度重视，要求对你停职查办。赵明医生独立搏病，好不容易走到了今天的高位呀！一切都是因为你。你们认为呢？你们认为呢？刚刚你们4大家族要联名封杀我，我不过是回赠给你们一点小礼物，有必要这么惊讶？哎，秦少，之前是我狗眼看人低，你别过一般见识，还请你高抬贵手，放过我孙家吧。对，都是我错了，秦少，是这个混蛋让我蒙蔽了双眼。早知道你有如此能耐，您就是给我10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对你有半分不敬呀！哎，是，秦少，这一切都是误会呀！是，误会呀！刚才你们高高在上，视我如草芥，恨不得将我生吞活剥。现在道歉，晚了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你只是一条来路不明的野狗，你怎么可能会有如此权贵？这绝对不可能！有什么不可能？你们自诩是上流权贵、名流世家，但在我眼里不过是静如蝼蚁而已。起来！给我起来！起来！你就算收购了江城所有的产业又怎么样？我陆家能一步步走到今天，靠的是无往不利的拳头和横扫一切的实力。你莫非真以为你掌控了全局啊？好啊，那我就再给你个机会，给你爹打个电话，看看他敢不敢。欺人太甚呀！我堂陆天霸的儿子被人欺负到头上了，这是公然挑衅我陆家的权威。传我令，通知陈泰山、马大师、赵青天3位宗师速来。是。我要西南3省迎接我的。可是地图叶家呢？马上就要到。不急，10分钟，等我收拾完这小畜生，一样来得及。走！我爹已经发布了生死令，召集了3大宗师齐聚江城，他们已经在来的路上。什么？3大宗师？那可是整个西南3省的顶梁柱，就算整个龙国也只有100位，这江城的天要塌了。不仅如此，我父亲还动用了龙虎堂3000人马，现在全部出城的路都被封锁。秦牧，你死定了！完了，这下闯大祸了。陆老爷在西南3省拥有绝对的话语权，如今还有叶家和3位宗师相助，不光是他要死，恐怕就连我江家也要受到牵连呀。那我们江家的主子岂不是也没了？姐，这下怎么办啊？倒是说句话呀！这都赖那个废物！要不是他执意要挑衅陆家，我们家何来如此下场呀？要不趁陆爷还没来，我们赶紧走吧。不行，这个机会是我辛辛苦苦打拼出来的，我不会将这一切毁于一旦。到最后一刻，江初雪绝对不会放弃。这一切怪秦牧这个畜生，都是他闯出来的祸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和江家族周旋。怕了？我爹弄的，我要打断你的双腿，剥了你的皮，把你的骨头拆出来一节节唾骨扬灰。我给你10秒，你爹要再来，我就先断你一条腿。秦牧，你以为我真会在你这破石头上摔2次啊？我爹到了，要死的不光是你，还有你认识的人，都要给你陪葬。你走！快
终于来了，就这臭小子，不仅扬言让你下跪请罪，还对帝都叶家出言不逊，你可不轻饶他。没错，陆叶，此人猖狂无度，作恶多端，更是在这大放厥词，藐视全家。我江城各大家族根本不放在眼里，断不可留啊！对，这点我可以作证。秦牧，看到了，现在陆爷都来了，就算我不出手，陆爷也不会放过你。你还有什么遗言要交代？遗言？我看该说遗言的人是你。秦牧，你在胡说什么？还不赶快给陆爷跪下道歉！只要你重新回来，想必陆爷一定宽宏大量，还能饶你一命。我的命？你担心的难道不应该是江氏集团的500亿注资吗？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你已经闯下了滔天大祸，只要你不再无理取闹，他能想办法替你周旋。你今天怎么离开你都不知道。这是你的师承吗？如果是，不许告。不可理喻！秦牧，你怎么如此不知好歹？我今天注定要把这会场闹翻天。我劝江总退远点儿，别坏了你的注资大梦。陆天霸，大胆，竟敢直呼陆爷的名号，快下来受死！陆爷，这当年的陆王吧，什么时候变成陆爷？大胆数子，还不赶紧跪下，给陆爷磕3个响头，以求自保！可一会儿死得太难看。今天我就站在这儿，我看谁能要得了我的命。秦牧，我是不得不佩服你的勇气啊！你今天当着所有人的面大放厥词，还有损了世家的颜面，把江家的生死置之身外。你现在还在折损陆爷，你这可是冒天下之大罪，你该当何罪？今日晚宴本就因我而设，何来擅闯一局？至于陆天霸，你可以问问他，敢不敢治我的罪？好，很好。10年了，已经很久没有人这么跟我说话。你滚滚！四王八，这么多年不见，你好大的威！你是你？你好大的威！你陆天霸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！贼寇！先生住！小子，今日之事与你无关，你若现在离去，我饶你一命。龙国境内宵小进行，龙国的刀总是这么钝。好了，我只来一遍。今日之恩，日后若需相助，我定当竭尽全力，死而后已。完了！陆爷生气了，江家之死可能要大祸临头了。初雪本来可以凭借这100亿注资，在西南一飞冲天，但是就是被你这个口无遮拦的混蛋给终结了。可惜，真是可惜啊！陆爷，这个人跟我江家没有任何关系，要杀要剐都随您，都随您呢。我们根本就不认识他，你想怎么着他都成，千万不要连累我们江家。哼！在下陆天霸拜江人。杀！
什么？什么？恩人？秦牧既然是陆爷的救命恩人，这次我们真正提到铁板上了。不，这怎么可能？能称得上陆爷的救命恩人，起码也得是跟叶家一样的庞然大物。难道秦牧有什么惊天的背景？爸，他不过就是那江家踢出门的废墟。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你快起来！你闭嘴！你个逆子！你可知道秦先生是何等的天骄，也是你能大呼小叫的？秦先生，今日之事是我陆家有错在先，愿受一切责罚，还希望您能够恕罪呀。恕罪？我一个无权无势的底层人，一个被扫地出门的下等人，有什么资格恕你堂堂陆家的罪？不敢！若不是你当日出手相救，哪来的我陆家的今日呀？只要您能够息怒，怎么罚我陆家绝无二话。跪下请罪，上口。你还不跪好了？愣着干嘛？我给他下跪，他配让我陆少峰下跪吗？你也不怕折寿啊？秦先生，小儿罪孽深重，罪不可恕，还请您尽快责罚。你儿子先是挑唆各大家族，扬言要断我生，后又要将我扒皮抽骨，死无葬身之地。你觉得该怎么办？你个混账东西！你竟然能做出如此大逆不道的事情！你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我的好女婿，之前都是妈错怪了你，你可别生气，妈回去好好给你道歉道歉。对啊，姐夫，你总不能让我姐独守空房吧？你们刚才不是说你们江家已经跟我没有任何关系吗？不，好女婿，那是妈妈为了考验你，现在你已通过考验了，咱们回去。回去？你们江家为了100亿注资，不惜撕毁誓约，强迫我跟初雪离婚，现在让我回去，晚了。秦牧，这一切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哎呀，桂圆，别说了。这3年，我通过我自己的努力，倾注所有的心血，才有今天的江家。我岂会觊觎你的权势？你又何苦如此的隐瞒和低迷？难道在你眼里，我就如此的不堪吗？我跟你说，会信吗？那我现在告诉你，这些年若不是我暗中相助，你以为江氏集团凭你一个人能有今天的成就？你未免也太高看自己了吧？秦先生，您看现在满意了吧？还不够。那我继续，直到您消气为止。够了！你之所以下手如此的重，无非是想袒护你的儿子，让他免受更多的责罚。这一次，你还真是当了一次好父亲。今日之事啊，是我教子无方，只要能放过我这儿子，您有什么条件，尽管提。条件？我怕我要的条件，陆家对不起。什么条件？您尽管说嘛。我要你打断他的双腿，我便可以给他留条活。什么？什么？秦先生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即便我陆家有错在先，你也不至于赶尽杀绝呀。怎么，不愿意？秦先生，您这个条件恐怕是有些太过分了。我陆家怎么说也是一方霸主，您不至于非要闹得个两败俱伤。你这是在威胁我？那自然是不敢。只不过秦先生，这该做的我也都已经做了，人我也打了，您何必斤斤计较呢？这么说还是我错了。那如果我非要打断他们，秦先生，俗话说得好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既然您如此不给我面子，那你就休怪我陆家手下无情了。来人！陆天霸，是要造反吗？秦先生，我敬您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尊称您一句秦
先生，但那并不代表我愿意俯首称臣。您别忘了，这是在江城，这是我陆家的地盘。早知道你会成为西南三省的毒瘤，当初就不该救你。你救过我又如何？我陆家西南三省盘踞多年，韬光养晦，蓄势待发，为的就是有一天能站在这西南之巅。你就不怕摔得粉身碎骨吗？我知道你狠，但那又如何？你也只不过是一个人，而我陆家3大宗师主阵，在这西南三省还没有人与我陆家抗衡。3大宗师何在？我没猜错的话，那位就是传说中八卦拳的宗师陈泰山。据说早已入宗师界数十年，曾经一拳打死了一只300斤的老虎。没错，在中间那位是形意拳36代独脉传人的马大师，他曾一人连杀上百位高手。这次秦牧他死定了。你看到了吗？这便是我陆家蓄势多年的。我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你若现在离开今天之事，我可以既往不咎。好一个既往不咎啊！不过这宗师的门槛都这么低。狂妄！宗师不可辱！你要知道，得罪了宗师会是什么下场？匹夫撼树，不自量力，看来此子难成大器。秦牧，现在可不是你逞强的时候，你面对的可是西南三省最强宗师，就算你有3头6臂，能同时和3大宗师做抗衡吗？区区大师而已，我们家主人根本不会送走。好大的口气！既然如此，那你就休怪我陆家手下无情了。3位宗师，请吧。让我来会会这狂妄小子！让我来。难道说这就是传闻中形意拳的最高境界——安静化气？当然，马大师可是形意拳35代独脉传人，30岁就踏入宗师，对付一个小女子，自然是不在话下。秦牧，你堂堂一个大男人，难道就要躲在女人背后？你需要一个女人来保护你吗？沈少真是一把算计。我若继续坐在这，变成了吃软饭手。你这么做是逼我出手。既然这样，我们3个一起去。狂妄！不好，看在宗师之上，他是做贼人，车祸！你们！这怎么可能啊！堂堂的3大宗师，竟然败给了一个晚辈！陆天霸，该你了。输了！我陆家苦心经营10年的大局，竟然在这一招之间满盘皆输呀！都是因为你！你错了。如果刚才在第一时间你废了你儿子双腿，尚且可以保全陆家，但是错过机会。陈先生，今日之事，皆是我一人所为，我愿自废双腿，只求您能高抬贵手，放我儿，放我陆家一条活路呀！爹，闭嘴！若不是你在外惹是生非，招惹到秦先生，我们陆家何至于此呀？你们陆家今天落得如此下场，也是你助纣为虐，一手造成的。陆天霸，
受死吧！你不能杀！我的背后可是有京都叶家做靠山，你若是杀了我，就是与叶家为敌。叶家？没错，看来我陆家是命不该绝呀！今日之计，便是叶家为帝君而筹备，而帝君更是点名要见我。你若现在中意，便是忤逆了帝君大人。满口胡言！谁说我叶家要保你了？谁说我叶家要保你了？原以为江家江初雪已是人间绝色，现在看来此女更胜一筹啊！大胆！你们什么人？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？谁让你们进来的？睁大你的狗眼给我看好了！我家小姐乃是龙国百家之首叶家二小姐叶倾城。什么？就是龙国第一世家帝都叶家的千之娇女？她不是昨天那个坐台女吗？怎么会是叶家二小姐呢？据说叶家在龙国延续了1000年，家族子嗣更是遍布龙国各境，每位都是独霸一方的存在。叶家就只有这些顶级家族组成的超级豪门。我们得罪了这尊大佛，岂不是得罪了整个龙国呀？在下陆天霸，不知叶家二小姐家里有失远迎，还望恕罪呀。陆天霸，好大的胆子！我将蛛丝晚宴交给你来操办，这就是你办的好事吗？这是为何呀？此次晚宴，我陆某人亲自筹备，不曾怠慢任何一人，何来得罪一说呀？那他呢？他就是一只闯进来的苍蝇，他脏了叶小姐您的眼，我这就命人把他轰出去。来人！放肆！你们可知，你们口中所谓的苍蝇，是我叶倾城的未婚夫。他居然是叶家选中的未婚夫，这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叶小姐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他只不过是江家赶出去的丧家之犬，无权无势，怎么可能是您的未婚夫呢？没错，我可以担保，请叶小姐三思，此人生性顽劣，还公然挑衅各大家族，绝非善类出现。你可以问在场所有的嘉宾，我也可以证明，我也可以作证。怎么，我叶倾城选男人，还需要经过你们同意吗？自然是不敢，只是此人今天的所作所为，人神共愤。您如果这样，恐怕会有损您帝都叶家的声望。既然陆家主说他绝非善类，那我倒想问问陆家主，你儿子就是善类吗？你儿子在大庭广众之下对我出言不逊，之后更是以性命威胁逼我就范，如若不是秦先生出手相救，恐怕今日你们就见不到我了。你怎么有胆子做出这种丧尽天良的事？那可是帝都叶家呀！爸，你相信我，我真不知道他是帝都叶家的人。你闭嘴吧！我不信，你也别叫我爸。我陆家从此踏入江城半步。爸，不行，不行！没了陆家，我怎么活呀？来人，把他拉下去！爸，求求你了，爸！叶小姐，这人我也已经轰出去了，还请您能看在我平日里为你叶家当牛做马的份上，饶了我陆家人。秦先生，你怎么看？陆天霸，你陆家在西南3省横行多年，自以为只手遮天，纵容子女在江城欺行霸市。你陆天霸更是两面三刀，表面上广结善缘，实际上勾结权贵，纵容多端。今天我就灭你陆家！我
陆家坐拥西南三省，盛极一时，才不可能为变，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一切都是因为你！今天我陆天霸和你同归于尽！呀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，交给审判司处置。至于你，沈龙，你之前在江家口口声声说百亿注资是因你而来，今晚又在晚宴上黑白颠倒、混淆视听，处心积虑置了你死地。你说我应该怎么惩罚你？秦牧啊，不，齐先生，这一切都是误会，是我一时鬼迷心窍，您大人有大量，饶我命，下辈子我给您做牛做马。说句话。秦牧，我知道你今非昔比，背靠叶家，如日中天，但他毕竟帮过我们江家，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别再追究此事？如果今天我们俩互换身份，会为我澄清。秦先生，不必为难。既然你不忍心，那就让我来替你做决定。我以帝都叶家名义宣布，停止和江家的一切合作，封杀江家所有产业。至于江家的100亿，也到此为止吧。什么？不，那是我女儿的钱，你们不能拿走。秦牧，我知道你现在有叶家撑腰，但是你别忘了，你在我江家蹭吃蹭喝，我江家养了你3年，现在你仅凭一句话就想抹掉我江家的所有努力吗？你到底有没有良心？再敢多说一句，我就撕烂你的嘴！你们为了区区100亿订单，为了江家的前景，不惜将我逐出家门，甚至赶尽杀绝，这就是你们江家所谓的良心。朱楚雪，告诉我，你想要的那些名誉权势，在我眼中根本不是。秦牧，我承认我们之间确实有什么误会，但有什么过节都是我们2人之间的事。你有什么事情可以冲我一个人来？不要毁了我们江家辛苦打下的基业。江家，你们江家若是好好对待秦先生，得来的是飞黄腾达、扶摇直上。只可惜呀，你们目光短浅，不识真龙。今天所有的一切都是你们江家咎由自取。叶小姐，取消江家注资，同时停止所有一切和江氏集团的合作。秦先生，这个处理结果你还满意吗？秦牧，原来这才是你今天最大的依仗。可笑我居然对你还存有一丝幻想，没想到我才是那个跳梁小丑。此人如此年轻就能傲视群雄，如果我杨家早看透这一切，何至于此啊！杨家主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孙家主，难道你还没有看明白？此人年纪轻轻，竟有如此手段，更有帝都叶家青睐，日后在整个江城乃至整个西南3省都将臣服于他的脚下。秦先生，秦先生，从此以后，我们杨家愿以你为尊，但凡吩咐，绝无二话。但凡吩咐，绝无二话。还有我江城孙家，愿为秦先生鞍前马后，绝无怨言。还有我赵家，愿意为秦先生鞍前马后，刀山火海，在所不辞。我等今后，我定以秦先生为尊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行了，我退下。谢谢秦先生。秦先生，我想我们应该好好谈谈吧。叶小姐，请。
你还有什么？秦牧，难道你不该给我个解释？解释？我们已经关系两清，形同陌路，我还有什么好解释？难道我妈说的都是真的？就在外面有人了是吗？我秦牧是什么样的人，这么多年了，你应该最清楚。秦牧，少在这里装模作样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跟我姐结婚，就是看中了我江家的财力。现在我姐的项目黄了，你立马就勾搭上了这个叶家千金，联合外人来一起打压我姐，厚颜无耻的人！敢打我？我打的就是你，满口胡言的刁妇，也敢非议我家小姐！再有下次，我不介意让你永远闭嘴。秦牧，是我江家先对不住你在先，但是我跟你离婚，不是因为你一事无成、软弱无能，而是因为你眼高手低，永远学不会低头。今天这场宴会，你先是打了陆家父子的脸，把他们赶出了江城，又好令江城以你为尊，在各大家族面前出尽了风头。可你有想过后果？先不说陆家在西南3省积累了30多年的人脉，就是各大家族的省城靠山，都能让你万劫不复。是，你现在站在另一个女人的身后，有帝都叶家庇护，可以肆无忌惮。但是他们臣服的是帝都叶家，而不是你。你说我靠的是帝都叶家，但我告诉你，我秦牧永远都只靠我自己。别再自欺欺人。论社交人脉，你一场宴会得罪江城全国；论家世背景，你一介平民无权无势；论阅历眼光，你更是4书5经6韬3略都不知一二。倘若你真有通天的本事，又何苦在我江家蛰伏3年呢？好，那我今天一时的全告诉你，我秦牧15岁从军，一路过关斩将，守卫边关；20岁封印挂帅，率军奔袭千里，收复燕云13州，平定西北叛王。普天之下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龙主亲赐黑龙蟒袍，敕封万侯执掌龙体。我隐藏身份入赘江家，为了施报江爷爷当年对我的救命之恩。我这么说，你可相信？你简直就是烂到骨子里了！我原本以为你不学无术，但是现在看起来，就是个满口胡言的混蛋。今天如果没有帝都叶家出面，你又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今天有那么一瞬间，我真觉得你像一个男人一样站起来了，但是现在看起来，真让我觉得恶心。不管我说什么，你永远都不会信，是吗？既然如此，我又何须解释呢？秦先生，想必这位就是你的前妻吧？长得还不错，只可惜呀，目光短浅，自以为看透了一切，却看不清自己的地位。你知道他是什么身份吗？他能有什么身份？只不过是被我江家赶出去的丧家犬罢了。仗着自己有点本事就可目中无人，这种男人最让人恶心。愚昧无知，短进无识。希望今后你可千万不要后悔。让我后悔的事情有很多，但绝对不会因为他。叶小姐，帝都叶家权势滔天，但是我不知道你到底看中了他哪一点。秦牧在我江家3年，碌碌无为，一事无成。如果你期望他像一个男人一样靠自己的实力站起来，那我奉劝你一句，别白费心思，因为我试过，很失望。这就不劳你费心了。我叶倾城看人的眼光像不会出错，反倒是你，又何必死缠烂打呢？不过我确实得谢谢你，如果不是你拱手相让，恐怕我也没有机会和你。因为我姐不要的垃圾罢了，也就你看是。
如果你姐没有教过你怎么说话，我不介意再教教你。秦先生，我们走吧。帝君大人不是早就已经到了，为何迟迟还未现身？难道是他老人家因为今天的事情不高兴，提前离开了？秦母好像换了一个人似的，她以前从来不会这么对我们说。一个靠女人爬上去的垃圾罢了，即使穿了龙袍，也永远当不了太子。我平生最厌恶的就是这种人，自以为仰仗帝都叶家就可以目空一切，却不知这终究都是昙花一现。没有叶家的注资又如何？我江初雪终究会带领江氏集团逆袭而起，走向三省之巅。叶小姐，演的差不多了吧？秦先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跟我叶家本就有婚约在先，难道这一切不是应该的吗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当年跟我有婚约的应该是你姐姐吧？不错，秦先生当年天资卓绝，经验群雄，我爷爷再三登门恳求，才定下这门婚事。只可惜呀，你一落千丈，再难入我姐姐心眼。那你为什么还要来找我？我想昨天晚上你出现在大排档，也绝非巧合吧？不错，我姐姐恃才傲物，让我找到你退掉婚约，但这并不代表我叶家要退掉这门婚事。很简单，这份婚约是当年我爷爷和秦老爷子钦定，自然不能违背，所以只要我和你结婚，不就依然可以履行这份婚约了吗？你想嫁给我？那年你从北境归来，龙主带领帝都百家亲自为你接风洗尘。只可惜呀，你当时意气风发，风光无限，未能多看我一眼。可如今你虎落平阳被犬欺，倒让我叶倾城得了便宜。所以你便瞒着你姐姐，假以退婚为由来找我结婚，是想把宝加在我身上。不错，秦先生果然聪慧过人。不过你找错人了，你要找的秦牧3年前就已经死了。我秦牧早已不复从前。你既然知道我如今的境遇，将希望放在我身上，只怕会落得满盘皆输。秦先生，只要我叶家在朝堂上鼎力相助，我想必定能恢复你的昔日荣光。我的荣光何须他人恢复？那如果我说这是你母亲的意思呢？你说什么？我母亲？不错，你母亲生前曾给你留下过一枚玉佩，用作定亲信物，一直放在叶家祠堂保管，只要你和叶家完婚，才能物归原主。难道你就不想看看吗？我可以答应这门婚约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还请叶小姐把100亿订单还给江初雪。秦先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江家不识好歹，枉费你一番好意，你又何必施舍他们呢？我和江家的关系已经撇清，这笔钱就当是最后的补偿吧。取消注资，这可是帝君大人的意思，恐怕……既然这点决定都做不了，看来你的诚意不过如此吧。哎，我怎么不能决定？我当然能。阿珂，通知江家继续注资。可是帝君那边没有可是。二小姐，我们没法交代呀。我管他怎么交代。叶小姐，这是连帝君都不放在眼里啊。那是当然，帝君又如何？在我叶倾城眼里，还不如秦先生的一根手指头。我吃不惯江城的饭菜，随行带了帝都最好的厨子。秦先生离家3年，想必应该十分思乡吧。不如今晚去我那儿坐坐。也不算
辜负今晚的月色？不如今晚去碗外坐坐，也不算辜负今晚的月色。帝都的饭菜我也吃过，还有事情。有趣，想脱掉我叶倾城衣服的男人不计其数，这让我穿上的还是头一个，哼，有意思。小姐，小姐，你真的要跟秦牧结婚吗？他可只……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你不就是想说她只是被秦家逐出门的一个弃子，无名无分，不值得我孤注一掷吗？今日在宴会上，她仅凭一己之力就能镇压全场，即便没有我出手相助，想必也能全身而退。所以呀，我相信自己选男人的眼光，绝对不会出错的。这样啊？那你为什么脸红了呀？胡说，我才没有！完了，我该不会真喜欢上他了吧？走。主人，帝都叶家我已经调查清楚，如今叶家家主病危，叶家内外动荡不安，家族子弟表面上后宫不敬，实则背地里早已暗流涌动，各大支脉拉帮结派，争权夺势。而叶倾城作为叶家嫡系子嗣，又是最有竞争力的候选人之一，自然也就成了这些派系的眼中钉。只可惜什么？只可惜叶倾城向来深居素简，不喜欢结党营私。相比那些派系而言，底蕴实力弱的可怜，经常遭到叶家打压。而那个叶家大小姐叶倾武，更是为了争夺权势，将他支出帝都。所以他才不惜自降身段，前来江城与我这个江家赘婿联姻。没错，不仅如此，叶倾武还暗中勾结权势，养兵蓄锐，而首当其冲的便是您这位昆仑帝君。这么说，叶倾武也快来了？是的，昨日叶倾武派人送来密信，想要您在天盛酒店一见。只不过当时您正在参加祝资晚宴，所以属下并没有及时通报。有点意思。既然如此，我就陪他们把这份信主人，您的意思是想要帮助叶倾城在帝都叶家夺权？没错，虽然叶倾城在帝都没什么根基，但是最起码比他那个姐姐要聪明多。再说了，叶老爷子人不错，这份婚约又有我母亲的玉佩作为信，所以不能弃绝。明白。爷爷，小莫啊，这么长时间也不来看爷爷。爷爷，我不用说，是不是初雪又欺负你了？回头爷爷教训他。快过年了，明天爷爷在天盛酒店组织了一场年会，到时候你可一定要来啊！爷爷还等着跟你喝一壶呢。爷爷，我和初雪其实已经……可是什么可是？就这么定了，不准反悔啊！到时候一定按时来。喂，哎，看来这场年会一定会举办。主人，是否需要属下帮您推掉此事？不必了，江爷爷这几年对我有恩，当年要不是他把我从死人堆里拖出来，又把他最疼爱的孙女嫁给我，我恐怕早就尸骨无存了。哎，对了，叶倾武不是明天也约我在天盛酒店见面吗？那就一块儿去吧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安排。太好了，帝君终于答应与我见面了。叶管家，赶紧备计，在明天中午之前务必赶到江城。可大小姐，听下面人说，二小姐似乎瞒着你，跟那秦家弃子不办。秦家弃子？你是说那个曾与我有过婚约，
然后被秦家赶出门的废物。正是此理，二小姐甚至跟那个废物还订了婚。那又如何？且不说帝都秦家已经今不如昔，光是那个秦牧，自从边境战败回来以后，就杳无音讯。而我叶青武即将与传说中的帝君见面，他叶倾城又能拿什么跟我比？可帝君大人要是不同意与我叶家联姻，即刻放风出去，就说我叶青武明日要在江城与昆仑帝君会面，邀请各大世家前来观礼。到时候，就算帝君不同意我们的联姻，也能让各大世家知道我与帝君关系匪浅，混点后位是早晚的事。可帝君大人贵为昆仑之尊，就连当今盟主也是我事情。若是让他发现您利用他，会不会惹怒了帝君大人？你也说了，帝君大人贵为昆仑之尊，若是因为这一点小事儿，就与我一个小女子一般计较，岂非失了风度？况且此事之后，凭我在帝都的事，定能独掌叶家大权。日后有我叶家助阵，必定能让帝君在朝堂之上如虎添翼。此等有利无害之事，帝君就更不能深究了。还是大小姐深谋远虑，属下自愧不薄。妹妹，秦牧这步死棋，你呀，算是白下了。哎呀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那可是500亿的注资，有了这笔钱，咱们江家可就一飞冲天，再都不用看人脸色了。要我说呀，都怪秦牧这个混蛋，要不是他在宴会上惹是生非，让叶家迁怒于我们，哼，事情才会闹到这一地步。够了，都别说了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我们当务之急是重新调整公司的发展方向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挽回损失。哎，妈，要不咱们去找秦牧吧，说不定他能念及旧情，让叶二小姐帮忙咱们江家。你说什么？你让我拉下脸去求他？我可告诉你啊，我哪怕下半辈子我去睡大街，我都不会有求于这个废物。姐，不行，我可以求任何人，但唯独不会去求秦牧。就算没有叶家的注资，我照样可以带领江氏集团崛起，最终走向帝都叶家的高度。而秦牧，他就是个小人得势、狐假虎威罢了。像他这样的人，终究一事无成。你好，请问是江初雪女士吧？是我。请您明天上午准时到叶家驻江城事务部签署协议。协议？什么协议？是关于江家此次注资之事。我家小姐考虑再三，决定再给江家一次机会。明天的签约照常进行。什么？你的意思是叶家没有取消100亿注资？女儿呀，刚刚是叶家打来的电话吗？没错，他们说叶家的注资照常进行。这还得是我的女儿有出息啊！就算秦牧那个废物抱上叶家的大腿又如何？还是我们江家要拿下叶家的100亿注资。没错，姐，我可听说了，这帝都叶家现在掌权的是叶家大小姐，关她叶二小姐什么事儿呀？我看呀，这个秦牧就是拿叶二小姐虚张声势。我都说过了，一切关系在实力面前全都是纸上谈兵，只有自己强大才是最大的依仗。而秦牧，他永远都不会理解。牧，我会让你亲眼看着我是如何带领江氏集团一步步崛起，又是如何一步步走上事业巅峰，谈笑风生。希望到时候你不会后悔今天的选择。都办好了吗？办好了，按照您的吩咐，江家的100亿注资已经安排下去了。只要过了明天，江家便可成为西南3省的商业新贵，入主龙国100强企业。商业新贵，只不过是糖衣炮弹罢了。真以为我叶家的钱是那么好拿的？
小姐，您的意思是？廷先生只是说让我把百亿注资交给江家，可没说一定要全力支持。属下不明白，既然你已经注资给了江家，为何又这样说？他江初雪不是自称是江城商业奇才吗？那我倒要看看，没有我叶家在背后推动，他江家怎么吃得下江城这块蛋糕？你名下豪车众多，是公主请司专车，谁能想到昆仑之巅的帝君居然最喜欢这样？主任，这是属下为您准备的千年雪参，也是经价值连城，不赔死人，若白虎，想必你还当着江老爷子的份，这就是行了，你先回去吧。这么高档的酒店门口，可不是谁的车都能随便在这儿停。你开这么破的车，就只会停在地下室。开这么烂的车，你也不嫌丢人吗？还不赶紧给我把车尾挪开！哎呦，原来是我们的陶叶家的圣门女婿呀！我说你怎么开这么破的车就过来了？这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来收废品的呢。我开什么车跟你有关系？当然有关系了。今天可是我们江家1年1度的盛宴，来着皆是达官显贵。你说你开这么破的车就来参加年会，是想给我们江家丢人吗？是。看到了吗？这款呀，可是最近最新款的宝马思明精致，这车的裸车价呀，下来要180万，恐怕你这辈子都坐不起啊！一辆代步工具而已，也值得你如此说。那正所谓呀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。这车呀，它可不仅仅是一种工具，更是一个人的身份和责任象征。像你这种靠女人吃了一群两心，这辈子呀，也就只配开这辆破烂车了。说得好，车确实是身份的工具，但是我不需要，因为我站在那儿就是立着。秦墨，你看到了吗？这位可是江城4大家主之一的杨家大少爷，未来立丰集团的继承人。杨家可是在西南3省有头有脸的金融龙头，岂是你一个小人小辈就能相比的吗？杨家，看来我昨天给你叫上来还是不太够啊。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就是告诉你，即便你爹站在那儿，不敢这么跟你说。说什么？秦墨，不看吃活腻了吧？你竟然敢得罪杨家少爷！你是不是心寿命太长了呀？还不赶紧跪下来，杨家少爷磕头道歉！让我下跪道歉，我怕他们杨家对不起。我杨家掌管西南3省学生运输多年，想让一个人凭空消失，那还是轻而易举的呀。在江城敢得罪我杨家，轻则断其手脚，重则让我成家，你就不怕天塌地裂？我杨一龙在这江城纵横20余载，从来没人敢他妈这么跟我说话。让我爹打断你的嘴，除非你是那位号令3省的大人物，否则你拿什么断我嘴？如果我说我就是那位大人物，杨少，你可别被他给骗了。他呀，就只不过是一个没了女人就吃不起饭的废物，怎么可能是那高高在上的大人物呢？秦墨，我都不知道你哪来那么大的勇气说这些话。你不要以为你姓秦，你就可以碰瓷秦先生。他可是被4大家族奉为座上宾的大人物，岂是你一个废物就能冒充的吗？我还以为有多大本事，原来就是一个赘婿。杨少，你可有所不知啊，
这当年呀，要不是我们家收留他，恐怕他呀早就要在了小院了啊！嘿，这听说你这最近听说小心东西做得不太好，这该不会是要被扫地出门了吧？这被我说中了吧？哎呀，我就说你这结婚3年有点动静，该不会是那出现问题了吧？要不要把我们家菜品介绍给你，让你好好发泄一下，如何？呀，这位不是杨家大少爷，几日不见，怎么和几个下等人混在一起？孙倩倩、赵彻，你们俩来干什么？我们今日前来呢，当然是为了参加叶家大小姐的婚礼仪式。不像是有些人跟几个野狗在这胡闹。婚礼仪式？对呀，昨日叶家大小姐已经抵达江城，即将要和传说中的帝君见面。而我们此次前来呢，也是为了帮叶家大小姐庆祝。只要这件事情办成了，那么我们孙赵两家日后便会称霸江城，独占3省。算了，像你们杨家这种下等货色，我怎么不理？怎么，你难不成还想打我？倩倩，不必和这种人一般见识。他爸以前也就是个帮人撑船的下等货色，勉强靠了水运才能成为暴发，勉勉强强挤进4大家族行列，哪能跟我们2家百年家族相提并论呢？你笑什么？我笑你们乌鸦衔朱黑，不知子丑。你竟然敢骂我！你可知道，我赵家在江城所有的医疗机构都归我，只要我爹一声令下，我就能让有病人治，问医无门。还有我们孙家，只要我爹将你的银行卡账户全部冻结，那么你日后将会身无分文，寸步难行。我说你们俩还真是亲生的呀，这话我也不服。我今天不是还好好的站在这？秦墨，我看你是疯了吗？你刚才得罪杨少爷就算了，你现在还竟然敢得罪赵少和孙家大小姐，你是想得罪整个江城的权贵吗？你还不赶紧跪下来，给赵少和孙家大小姐磕头认错！你错了，该跪下磕头的。你很好，既然你执意想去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来人！赵少，对不起啊，今天跟我们蒋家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！你要打要罚都是可以的，千万别牵连到我们江家呀！江家就是得罪秦先生的江家。我这一巴掌是为了让你长长记性。秦先生乃是3省同宗，得罪了秦先生就是死路一条。我劝你们江家还是好好管好自己吧。还不快滚！小子，看见了吗？连你亲戚都走了，你还在这大放厥词，不怕一会儿死得太难看了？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给你爹打个电话，让他10分钟之内回来，不然你们赵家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谁这么大胆子，竟然敢动我赵家？老赵，出什么事儿？这来电话说我不知死活的骂了他和倩倩，居然连我4大家族也不放在眼里。是谁瞎了眼了？敢动我孙立宗的女儿？你让他等等，我们马上过去。且慢，且慢，杨家主，你这怎么？2位难道忘了昨天在宴会上发生的事情了吗？这秦先生最忌讳正式欺人，2位如此为自己的儿子打抱不平，就怕秦先生万一发现了，追究起来。秦先生平常日理万机的，哪有时间理会这些儿女之间的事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在天盛酒店，今天江老爷子要举办一场年会，秦先生也会参加。要是万一……不可能！虽说我儿品行纨绔，可也不是鱼目混珠之辈啊，他绝不可能得罪秦先生。是啊，我女儿慧眼识人，如果对方真的是秦先生，难道她能认不出来？老杨，你这畏畏缩缩，可不像你的作风呀。好，
既然二位如此执着，那我就陪两位走一趟了。小子，我爸还有10分钟就到，你要是不想死得太难堪的话，我劝你呀，你就自断双臂，免受折磨。别说我没提醒，我们孙家祖上乃是衙门户吏，掌握100种折磨人的死法，到时候就死得很惨。那个赵少，虽然平日里咱们两家不对付，这好歹咱们都是4大家族之一啊，是吧？眼下最要紧的还是对付这个外人。算你识相。我说了，你们一个都不准。齐天道，住手！爸，孙叔叔，你们总算来了。龙儿，龙儿，你告诉我，你怎么在这里？爸，我今天从这路过，我刚好碰见赵少跟孙大小姐，但是有个不知死活的疯子，扬言要把咱们4大家族从江城除名。什么？好大的胆子啊！看来我们被陆天霸压制多年，什么阿猫阿狗，都把我们4大家族不当回事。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大的口气，不知死。爸，小子，我3大家族家主亲自也算你此生有幸，还不转过来跪下受死？不错，你有生能目睹我3大家族的真容，也算自有值当了呀。是吗？赵明，一天不见，威风陈先生，放肆！你在这故作姿态，还敢直呼我爸的名字！今天不扒了你的皮！爸，你打我干什么？混账东西！你要是还认我这个老子，就赶快给我跪下道歉！是他先得罪我们赵家在先，我凭什么道歉？逆子呀！你要再不道歉，我们赵家就完了！啥？江城赵家赵明拜见秦先生，犬子管教无方，罪大恶极，请秦先生责罚。爸，赵叔叔，您跪下干什么呀？您快起来呀！爸，你快搭把手呀！江城孙家拜见秦先生。我刚才说，即便你爹来，也要跪下跟我平身。你现在想想，逆子，还不跪下给秦先生认错？哎，认错就不必了。你们家在江城高高在上，让你女儿给我道歉，我一个下等人受不起。不，秦先生，你是西南3省最高峰，谁敢说您的不是？小女生性顽劣，出言不逊，得罪了你秦先生，我马上罚他禁足1年，不准踏入家门半步。他就是秦先生。来人，把他给我关进祠堂，家法伺候。我错了，爸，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快让秦先生原谅我们。至于你，秦先生，犬子目中无人，断剑不实，罪不可恕。我这就把他关到祠堂，闭门思过，绝不纵容。闭门思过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，逐出家门，永世不得进入赵家半步。干什么？怎么，你们赵家还想当第2个陆家？不敢！来人，来，给我拖出去，杖罚50，逐出江城。爸，你不能这么对我呀！爸，滚！爸，秦先生，这下您满意了吧？现在，秦先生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刚才说你们杨家在我面前不够资格，你可服？不服。我说4大家族坚如蝼蚁，我弹指可灭，
你可服？我心服口服。逆子呀，逆子啊！胆敢做出这种事情！爸，我真知道错了，你救救我，你救救我！钱先生，钱先生，自知我儿罪孽深重，犯下滔天大错，请看在我儿初犯的份上，能否饶他一命？陆家在江城的势力已经铲除清楚，现在4大家族还少一个主事。你儿子，你自己知道。爸，你不能这么，我是你亲儿子，你不能因为一个外人大义灭亲吧？来人！来！上大条2两。爸！秦墨，你来干什么？今天是我爷爷举办的家族年会。爷爷让我来的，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去问他。秦墨，我不知道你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，但是我告诉你，爷爷最近的身体不好，离婚的事情，我不希望他知道。江总现在是以什么身份跟我说话呀？江氏集团总裁，还是前妻？秦墨，我想你还不知道吧？叶家已经打算继续注资我们江氏集团，你那天的所作所为，无非就是水中捞月。你再怎么自视甚高，在叶家联谊，依旧什么都不是。如果你今天打算对我进行挽回的话，那我奉劝你一句，趁早打消这个念头，因为我们已经不可能。离婚的事情我可以只字不提。我这次来是为了报爷爷当年的恩情，跟你毫无关系。从今之后，咱俩互不相欠。你好好做你的江总，我秦墨绝不靠叛。妈，你们不都是离婚的人了，怎么他还来呀？是爷爷让他来的。妈，今天这场年会事关重要，虽然我已经拿到了江氏集团的注资，但是没有爷爷放权，我依旧没有办法推进。当初是爷爷一手促进我和秦牧的婚事，今天无论如何都不能让他知道我和秦牧已经离婚了。知道了，走吧，这个废物。二小姐，我们的人传来消息，秦先生已经进入天盛酒店参加江家年会。看来我的未婚夫和江家断的还是很干净。吩咐下去，准备一份厚礼送往江家，就说是我叶家送给秦先生。另外，被抽我要亲自去一趟。可是二小姐，这会不会太张扬了？张扬怎么了？我叶倾城的男人绝对不能输任何人。是。按照您的吩咐，管理一起只是什么？只是二小姐也在天盛酒店。他来这干什么？貌似是为了秦家弃子而来，还专门让人备了厚礼，应该是要在江家的年会上见弃子之交。无妨，随他去吧。我这妹妹呀，一向目光短浅，成不了什么情人。今夜如果注定有一人要在这江城出尽风头，那人也只能是我。这下完了！昨天我们在晚宴上得罪了秦先生，今天又闯下了这么大的祸，这下该咋办呢？怕是你4大家族从今以后是保不住了。等等，我想到一个好办法。什么好办法？我听说江老爷子要在这家酒店举办宴会，秦先生也会参加。如果我们及时补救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。这是个好办法。我们现在就准备礼物，给秦先生赔礼道歉。事不迟疑，走啊！你的意思是说，
这姐妹俩，一个要退婚，一个要倒追。这事儿，我老头子倒是搞不懂。秦武见过帝君了吗？回老爷的话，帝君虽已莅临江城，但且尚未露面。他秦武那边来。恕属下无能，秦先生的个人档案属于5S 级机密，我的级别太低，无法查看。机密？不应该呀。阿木被逐出秦家才3年有余，这连档案都查不出来了。不过，秦先生身边一直跟着的那个女人，属下查到，她乃是帝君麾下第一女将龙雀战军。确定？阿珂不敢妄言。帝君，3年前秦牧消失，帝君崛起，不好！传我指令，马上备专机去江城，帝都要变天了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让我们一大家子等那个废物，真拿自己当主人了。他秦牧现在呀，恐怕是来不了喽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诗英啊，你们家女婿架子可真大呀，让我们长辈在这等他。嫂子，您还不知道，他现在可说不得。我昨天多说了他2句，差点动手打我呢。您哪天要是得罪了他，指不定怎么报复你呢。妈，他敢！我儿子海龙现在在省城站稳了脚跟，仕途正浓。他要是敢对我动手，看我儿子能饶得了他？珊珊，从事讲究谦逊内敛，你如此嚣张跋扈，堂哥的仕途之路能走多远还不一定呢吧？你说什么？够了！一家人在年会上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爸，您坐。来，小莫啊，坐爷爷身边。哎，我老头子还没死呢，以后啊，谁敢欺负爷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初平，你不是说带着王少一起来吗？他人呢？你可别提了，妈，你是不知道，我和杨少刚才在门口遇到了赵家大嫂和孙家大小姐，只可惜啊，这秦牧他不知天高地厚呀，他不仅和杨少闹翻了脸，还惹怒了赵家和孙家，人家没来找咱们江家的麻烦，就已经烧高香吧？什么？初雪啊，我知道你很有本事，也给江家拿来了叶家的百亿注资，可你这还不是没有一步登天的吗？不过你们家这个废物呀，可是把江城百年世家都得罪个精光，就连我们江家也跟着受牵连，这恐怕不太合适吧？婶婶所言极是，秦牧，我不管你刚才做了什么，赶快给他们2个道歉。道歉？他们家还不配。谁给你的胆子，竟敢这么跟长辈说话？长辈，从今天我一进门，你就百般刁传，千番克我，你有把自己当长辈吗？你反了！师爷，你们平时就是这样管教女婿的吗？嫂子，你还不知道，他现在可是出了名的大人物，他怎么会把我们这些老骨头放眼里呢？大人物就是天王老子也得分清楚长幼尊卑。怎么，你们觉得赵家是江家的豪门，就让我给他道歉？那如果我身份高贵，你们岂不是还要向我下跪？爷爷，你快听听，你这说的是人话吗？够了！小木虽然性格直一点，但说的也有些道理。攀附权贵，那只是个权宜之计，只有脚踏实地，那才是正道。此事以后不要再提了。爷爷，您先消消气。您看，这是我给你准备的贺礼，快点看看吧。这是爷爷，您有所不知，这可是昆仑山珍藏了1000年的雪山神靴，这我可是托了关系，花了大价钱才买下的。
千年雪参？难道是传说中能够活死人肉排骨的千年雪参？没错，这千年雪参又被称为百药之王，只可惜这千年雪参一直珍藏在昆仑山的最深处，我们根本就没有机会进去。虽然这株参须价值远不及千年雪参，但仅凭这株参须便足以价值百万。哎呀，嫂子呀，你这2个孩子真是太有出息了，你们家的门槛恐怕都要被踩烂了吧？哎呀，二婶儿，他比起我哥，那我可差得远了呢。你有所不知呀，我海龙哥在省城卧薪尝胆10多年，现在苦尽甘来，即将上任这省城督察处助手了呢。什么？能进督察处都已经是光宗耀祖的事了，居然还能上任助手，那可是多少人穷尽一生都到不了的位置呀！是啊，这督察处处手可是执掌一方治安的要员。我家海龙今年30岁，说不定未来啊还能进京任职，到那个时候带领我们江家进军帝都呢。不像有些人，就像一滩烂泥扶不上墙，真是家门不幸呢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你们江家人的嘴脸，还真是高不可攀呢。玉凤，这是当真？千真万确。据说海龙得到高人的赏识，上面下达的文件专门提了这事。海龙上任指日可待喽。前有叶家的百亿注资，后有咱们海龙的仕途高升，咱们江家今非昔比呀！哎，对了，我在天盛酒店还存了2瓶好酒，我这去拿来，咱们好好庆祝一番。小莫啊，一会儿可得陪爷爷好好喝2盅啊！秦烈，我这些话说出来，你可能会觉得不舒服，但是事实就是如此。这有些人呀，一旦出生就决定了终身，这再怎么努力也都是没有用的。劝你啊，还是离初雪远一点，可别挡了我们江家的千秋荣华啊！是啊，这俗话说得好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就是初雪再能干，她也是难有出头之日了。区区一个省城督察处，也能让你们如此自特，早知道我就不该提携他。秦墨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难道你是说我海龙哥能当上省城的督察处处手是有你的授业？不错，仕途高升，难于登天。想要晋升督察处处手，以他的资质，至少还需要5年吧。笑话！我家海龙上任督察处处手，靠的是他个人的能力，靠的是大人赏识，跟你这个无业游民有半毛关系吗？个人能力，你们口中的个人能力就是溜须拍马、溜须奉承。够了，秦牧，承认别人优秀的难吗？是，你现在是跟以前不一样，但是我们江家所有的人都不是败人所赐，叶家没有取消资质，就是最好的。你这样不知悔改，一味的逞强自夸、冒充虚名，只会让我觉得你更无惜。秦牧，今天可是我们江家家族的年会，能让你到这里来蹭吃蹭喝，已经是给你最大的恩赐了。你这什么礼物都没有准备，算了，你还敢在这里大放厥词？女儿呀，你别挑他的理。自从他入我们江家3年，一天班都没上，这口袋比脸还干净。谁说我没怎么有过？这就是我的礼物。秦牧，你可别告诉我，这破人参就是你提供准备的礼物。世英啊，你说你这女婿真的是越来越让人大开眼界了，拿了个破草根，也敢当礼物来送人。秦牧，你干什么呢？赶紧把这垃圾收下去。垃圾？你们刚刚拿出来的那根参须，就是从它上面取下来的。什么？你是说我这价值100万的千年参须是从你这个上面取下来的？
不错，千年雪参极具灵性，每100年便会自行脱落一次。你那个只是一层外皮，恐怕应该连一颗身躯都算不上吧。初雪妹妹，我说你这个老公还真是幽默呀！这哪里个破萝卜干，竟然敢在这里自称千年雪参，这要是传出去，还不知道让外人把我们笑话成什么样子呢？我说雪英啊，你这要没有礼物，你跟我说一声嘛，我家海龙呀收的礼物可多了。秦墨，赶紧把你这破萝卜干带走，这个家不欢迎你。我没干。一个个在家里整天吵来吵去的，吃个饭也不按时。我老头子还没死呢，谁要不想吃，就给我滚！小木啊，不管别人怎么看，你送的礼物爷爷喜欢。谢谢爷爷。这不对呀，这人参本应该通体光泽，香气四溢，而这株人参怎么看起来干枯不堪呀？这怎么可能是千年雪参呀？我明白了，这一定是人工种植的。你们看上面的污渍，分明是农药残留。老爷子，他呀，分明是想害您的。千年雪参本就形似草根，这不足为奇。长于昆仑专有污渍，更是不见不鲜。只不过是某些普通人穷极一生也无法鉴别。笑话！这千年雪参是何等存在，一直珍藏在昆仑山最深处，连帝都叶家都很难进去。你怎么可能拿到？这种东西还犯不着我自己去取。秦墨，你说大话应该有个度吧？你一味这样胡言乱语，不知悔改，你这样会让我在江家人面前更加的难堪。好了，初雪，今天是家族年会，别坏了大家的和气。小木他也不会害我。爷爷，千万不可！爷爷，这俗话说得好，千防万防，这家贼难防呀！我怎么能眼睁睁的看着你以身犯险呢？偷梁换柱，人心这里。这种东西啊，它就应该扔掉。舒婷，这怎么活也是小木的一片心意，你怎么说毁就毁了呢？爷爷，他这分明就是想谋害你的性命啊！你怎么还骗了他呢？是啊，老爷子，3年前把他捡回来，还把冲雪许配给他，我们江家对他也算是仁至义尽了。今天他给你送了毒人参，分明是想害死您呐！我看不如就此把他赶出江家，以正家法。可不是嘛，早都给赶出去。你们，这是好一个包藏祸心！你还真的是厚颜无耻！你说谁厚颜无耻？我刚刚听到有人说我们江家厚颜无耻，我不知道我们江家做了什么，让你出言如此不逊。哥，你可能还不知道，刚才呀，有人给爷爷送了一块毒参，这想谋害爷爷的性命呢。你说什么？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，多亏我发现的及时，要不然爷爷的性命我早就已经……这味道是……哥，你快放下呀！这东西闻不得。住！啊，儿子，你可小心点，别烧喝了身子。不，此药灵气充裕，我仅仅是喝了一口，便感觉浑身舒畅。这哪是什么毒药啊？
这简直就是绝世神药！绝世神药啊！快，此时再来，让我看看。难道这就是传闻中的千年雪参？什么？哥，你说什么呢？这真的是千年雪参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没错，当年我有幸曾在帝都喝过一次千年雪参的残羹，绝对不会记错。如果能长期服用此药，定当延年益寿，福享百年。如此神药，怎会毁之于此？简直就是暴殄天物啊！这那就要问问你的好妹妹了。你说什么？哥，我不知道，猜的是真的。对吧，小梦？要是把这东西拿过来，我也不会是你。我的好妹妹，你就别跟哥哥开玩笑了啊！能送出如此神药的，至少也是三省总督的级别。而他一个入赘江家的3年废物，怎么可能送出如此神药？哎，海龙，这个药材确实是小猴送的。哦，那我倒是很想问问你，这株雪参你是从何得来的？别人给的。哦，别人给的。我说废物，连撒谎都撒不全。我看这株雪参分明就是你偷的。对，没错，这雪参帝都世家都视为珍宝，又怎么可能送给你一个无名之辈？这肯定就是你偷的。你要知道，这千年雪参是稀世珍宝，屈指可数，而它的每一株都有编号，无论你是摘取、收藏，还是丢失或者损坏，都会有人记录在册。我今天倒要看看你这株雪参从哪里偷来的。这竟然是天字001号！这天字001号本就是国之重宝，非能力卓然、功名千秋者不可持有。而这天字001号的雪参更是雪参之王，手机被毁，这上面一定会追责。到时候我们每一个人都跑不了了。要我说，这责任全都在你。对，你们俩还真是兄妹情深。你妹妹弄坏了这株雪参，你把责任归到我身上。看，不知者无罪的。而你带着如此贵重之物前来送礼，先不说清缘由，而且你还眼睁睁的看着我妹妹把它损坏而不加以阻拦，是何居心？该当何罪？没错，你要是能够像我哥哥一样以实力服人，我又怎么可能会怀疑你呢？我妹妹说的没错，能力和人脉才是立身处世的根基，而你一个废物赘婿，又怎么会懂得这些门道啊？这么说，你人脉很广哦。人脉哎呀，爷爷，您听到了？他要跟我谈人脉，跟我谈人脉。人脉广谈不上。我虽然不是什么实权人物，但在这西南三省，我好歹也算是有点多面子。今天既然是家族的宴会，那自然有宾客拜年的说法。不如我们今天就以拜年为由，看看你我的人脉谁更广，如何？海龙啊，我知道这些年你在外边闯了一片天地，可是，在家族年会上如此显摆，有点不合适吧？哎，爷爷，这堂哥好不容易高升，有炫耀之心也是人之常情吧。不如咱们就顺了他的意。爷，也罢。好了，这时间差不多了，人也都该到了。江城百
百年药业董事长许丰年到。徐某听说呀，今天是江家的年会，特意过来啊，向江处首拜年，约会小礼，还望江处首收纳。哎呀，老许，你人来就行了，何必搞得如此隆重呢？啊！百年药业董事长，那可是全青城数一数二的药企龙头，光年产值就上百亿呢。我儿子海龙上任督察处，监管大小企业。你说这企业的老板能不给我儿子上供吗？二婶呀，你说今天你们家都谁来拜年呀？这该不会就你们3个人吧？自然不会。初雪呀，你说这人脉呀是日积月累，他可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做到的。你说你这集团做的这么大，连个拜年的人都没有，我说你是不是也该好好反思反思了呀？出去，你看看那个秦牧，关键时刻一点用场都派不上，只会给我们家添麻烦。看来我让你跟他离婚是对的，赶紧跟那废物断了干净，这样只会对你有好处。妈，你放心，过了今日后，我跟他便再无人。对了，初雪，这个老许啊，是我多年的好友，在江城颇有些颜面。如果你能够珍惜这次机会，说不定对你的将来呀帮助啊。谢谢堂哥，不过帮助就不需要。我江氏集团呢，目前还没有发展医药领域的技能。固执己见，我看呀，这江氏集团迟早会毁在你手里。这江家什么时候轮到你说了算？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如果你只有这些，还不够我看。你个废物，你知不知道你刚才说了什么？我告诉你，百年药业是江城的龙头企业，它的年产值可超过100亿。怎么？难道还比不上你这个吃软饭的废物？区100亿年产值的企业，你知不知道你刚才说出去这句话后果是什么？世英啊，你可看到了，这就是你们家的好女婿，遮了，什么话都敢说出口。秦牧，你真要有本事，你就让在座的都看看你的人脉，而不是在这里大放厥词。人脉根本不需要。既然江家事务繁忙，我也不必多留。老许，你秦牧，你知不知道你刚才做了什么？好端端的一条人脉被你给得罪了。区一个药企的董事长，也值得你如此炫耀。今天我就坐在这儿，足以胜过1万万。江城3大世家家主到。江城3大家主，虽说我在省城小有名气，可是跟他们并无交情。难道他们也是冲我来的？江城3大家主，这3大家主可是江城最顶尖的权贵阶层，就连我都没有见过这3位家主同时出场。我跟这人脉不也太广了吧？儿子，这3位家主是冲着你来的吧？那是自然。感谢3位家主能在百忙之中前来，有失远迎，还望见谅，还望见谅。你又是谁？我是江家江海龙，现在在江城的督察处任职。这3位家主是不是为我而来呀？没听说过，滚开！啊，这，杨家家主杨秋云携黄金1000两，赵家家主赵明携珠宝若干，孙家家主孙立东携现金1000万，特来向秦先生拜年。
还望秦先生不计前嫌，属下我等之心意。这螳螂3大家主竟然都是冲着他来的！3位家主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快快请起，快快请起啊！看见我们在跟秦人说话吗？你给我闭嘴！行了，都起来吧。你们这回来的目的我已经知道了，回去好好教训你们的老人。再有下次，4大家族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是，多谢秦先生，不杀之恩。3位家主，你们是不是认错人了呀？他只不过是我们江家收留的一条狗而已，怎么能值得你们3位家主如此尊崇啊？住口！秦先生那3生公孙，离乡西南，岂能容你在此放肆？没错，秦先生，谁要是与齐先生作对，就是与我3大家族为敌。今日若看在秦先生份上，就凭你刚才那句话，早已打断你的双腿！打断你的双腿！行了，这年也拜完了，礼也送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赶紧走吧。谢谢秦先生。小莫，你和这3大家族究竟什么关系？没什么关系，只不过是他们哼，简直是胡说八道！堂堂3大家主，在江城可以呼风唤雨，只会怕一个废物。你要不信的话，可以追上我。好啊，就算是3大家主冲你而来又如何？说不定是我们江氏集团名声大振，所以3大家主才拜。没错，我们江氏集团能够走到今天，靠的全是我们一家子的功劳。你只不过是占了我们江家的光罢了，跟你这个废物有什么关系啊？那我想问一下，这些年你们为集团出过什么力，做过什么贡献？这么仗人势的东西，不就是区区的3大家主？我江海龙这辈子最不缺的就是人脉。江城城主秘书长周雪琴到。城主秘书长，这可是江城最有权势的人，他的行为代表着城主，其地位仅次于城主。连这种大人物都惊动了，他该不会也是冲着江出水来的吧？请问哪位是省城江处长？我就是。哎呀，周秘书，周秘书，有失远迎，有失。不知道周秘书有何贵干啊？城主听闻今日是江家年会，特地派我来向江处处拜年。哎呀，这是城主的点心意。这是老坑冰中翡翠，这可是价值上千万的极品翡翠呀！这可在市面上，这个价可是炒高的。周秘书，要不您留下来吃个便饭？谢过江处手，我还要回去复命呢，先告辞了。代我谢过城主啊！周秘书告辞。怎么样？你们都看见了？哼！哎呀，哥，这可太厉害了吧！你居然能让城主秘书长给你送礼呀！这可是多少人都求之不得的事呀！我说废物，你现在看到了人脉的重要性了啊！我一句话就可以叫来城主的秘书长，而你这辈子只配活在女人的树荫之下。对呀，海龙说的没错，你即便认识再多的有钱人，也是没有用的。现在这个社会呀，当然是以权贵为尊。你即便认识再多的有钱人，也得向权势低头。哎呀，妈，你何必跟他一般见识呀？哼，像他这种呀，在家里的废物，
恐怕这一辈子都没有见过陈秘书长这么大的官了吧？权势，我若想要权势，即便是一手之长，够了。徐仲考，这么胆大的，一城之首是何等的尊贵，你竟敢在背后议论他！初雪，你这平时就是这么教育你老公的呀？这不知道感恩也就算了，反而在咱们年会上面口出狂言，我看呀，他就是想拉我们江家下水。嫂子，不是的，你们误会了，我们家雪儿哪有这个胆子呀？都是秦牧这个废物一人所为，跟我们没有半毛钱关系啊。他是没那个胆子，但是他有那个心思啊！尊卑不分，心思歹毒，江家容不下这种人。地主叶家二小姐叶青凤到。还真是叶家二小姐，我在电视上见过她。她来我们这小小的江家干什么？哎呀，哈哈哈！哎呀，早就听闻叶家二小姐倾国倾城，风华绝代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名不虚传。江爷爷，我替叶家向您拜年了，祝您多福多寿，如鹤如松。叶小姐，恕我不直言，叶家乃帝都豪门，我们江家只是江城小户，何来的拜年呢？江爷爷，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不仅是叶家的二小姐，还是秦先生的未婚妻。未婚妻？这堂堂帝都叶家二小姐，竟然是他的未婚妻啊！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哼，他秦牧何德何能，竟然能与帝都叶家定亲？小莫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老爷子，我就实话对您说了吧，其实这个废物早都和我们初雪把婚离了。什么离婚？哎，什么离婚？哎，这初雪，你妈说的是真的吗？哎，你这孩子真糊涂啊！老爷子，其实这是好事呀，当年就因为您的一句话，让这个废物和我们家初雪结了婚，让这个废物赖在我江家整整3年了。哼，现在好不容易离了婚，您为何还愁眉苦脸？你住口！你知道当初为什么让初雪和小木结婚吗？当年我路过西南边境的时候，从死人堆里把小木救出来，带回家，本想着把他伤养好，把他送走，可是没想到后来帝都钱家送来了10亿资金，让我照顾好小木，我们江家才有了今天。爷爷，可若是如此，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当初帝都钱家送来10亿定金的时候，再三吩咐，如果暴露小木的身份，我们江家哪能够活不过3天？不过事到如今，我也就说出来了。爷爷，我可听说帝都秦家早就没落了，他秦牧就算是身份不凡，如今不也是弃子一枚吗？可不是嘛，人都说落毛的凤凰不如鸡，他秦牧现在已经无权无势了，只是一个倚仗着女人的废物。更何况我们江家足足养了他3年，让他家出点钱，那也是应该的嘛。据我所知，秦先生来到江家3年，从未花过江家1分钱，反倒是你们拿着秦先生的钱办着自家的事儿，得了便宜还反过来咬秦先生一口。你们江家的吃相一直都这么难堪吗？叶小姐，我很理解你的心情，曾经我也和你一样，在旁人面前护着他，但是他秦牧就是个以德报怨，不知悔改，你再怎么对他，他都不会领情。既然秦牧现在是你的未婚夫，那我江家这座小命也不便多留2位。江小姐，谁给你的胆子敢这么跟我说？初雪，
我说你是疯了吧？你能赶秦穆走？她可是叶家二小姐，你得罪了她，那江家会什么下场吗？郑书生，你还不赶紧给叶小姐道歉！哎呀，赶紧呀，给叶小姐道歉呐！女儿，妈知道你心里有气儿，可你也不能当着叶小姐的面撒呀。万一她找我们麻烦怎么办？你别忘了，那500亿的注资可是她家给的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你？我知道我自己在做什么。这100亿的注资是我江初雪一步一步靠自己努力得来的，而不是她叶小姐的施舍。江总，我家大小姐叶七武以大驾天盛之罪，传您到前厅一步。秦牧，你看到吗？有叶家做账，可不止你一个人。叶管家，你是说我姐也来了？是的，二小姐，大小姐已经在等你。还有这位秦先生，也麻烦走一趟。好，本郎也要见他。不好意思，各位，不好意思，在座各位，你们不配。什么？好你个狗崽子，你！叶大小姐，姐，你来江城怎么也没告诉我一声？我若不来，如何能知道我堂堂叶家二小姐为了一个离过婚的男人，就快要把这江城的天给闯破？既然你都已经知道了，那我也不瞒你了。我叶倾城今生非秦牧不嫁，还望姐姐成全。放肆！作为我叶家的婚事岂能儿戏？父亲早就将你许配给了帝都的林少城主，你应该庆幸你现在还有价值为家族所用，所以赶紧给我回帝都去，还能保住你往日的荣华富贵。去他的荣华富贵！若是做叶家的女儿，不能跟相爱的人在一起，那我宁愿不做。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？我们叶家从来就不允许有这样的废物入赘。倘若你要坚持和我在一起，那你就要放弃这至高无上的权利，放弃如日中天的地位，放弃用之不尽的财富，从此与我叶家断绝一切往来。你可清楚？我自然清楚。你说的那些钱权财势，在我叶倾城眼里，从来都是粪土不如。如果用叶家除名换取我跟秦牧相守一生，那我觉得值了。好，那我今天倒要看看，如若这个秦家弃子废了，你还会不会这么执迷不悟？听令！姐姐若是要伤他，就先杀了我。叶倾城，你居然为了一个外人跟我作对！叶大小姐，今天是您和帝君大人见面的日子，在这里跟秦牧这种混蛋斗气，岂不是太耽误我们的时间了？江初雪是吧？是，见过叶小姐。同样是在保着妻子的命，他可比你聪明多了。我今天就让你看看聪明人是怎么做的。江总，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：保他的命，或者签下这份注资500亿的合同。看到了吧？这才是聪明人的做法。只有这样的女人才能成大事。我现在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选叶家还是这个废物？既然是我自己做的选择，那我就永远都不会后悔。你可清楚，你所做的这一切都只为了一个无名之辈。你觉得你这样做值吗？你怎知今日的无名之辈日后就不会名震天下？你又怎敢断定倾城的选择就一定是错的？好，那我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做不自量力。来人，动手！我爷爷，叶家家主叶雨生拜见帝君。帝君，帝君。